4年前的 iPhone 12还能再战几年？这是武汉同城粉丝的一台 iPhone 12，已经用了4年多，电子健康度只有79%了，从来都没有维修过。这几天天气有点冷，每天都要充电个3-4次，还撑不到下班。出去干点什么事儿都得要带个充电宝，忘记了还得去租一个充电宝，非常不方便，有时候很浪费钱。粉丝无意中刷抖音，发现龙哥可以给苹果手机移植电芯更换电池，最后找到了我们。我们给出的维修方案是移植一块高容量的低电压电芯，电芯的容量更大，续航时间更持久。粉丝问龙哥换这个电池以后还能用多久？我告诉他再战个4年不成问题。接下来我们就看一下这个手机整个的维修过程。如果你的苹果手机电池续航也不行了，也想更换电池，可以直接点击视频左下角团购链接，可以查看苹果全系列移植电芯的一个维修报价。下单后可以直接到店进行面对面更换。我们提供的是高标准精细化的维修服务，包含了手机内部清洁和防水性能的恢复，全程面对面1对1的可视化维修，提供1年的全国年保服务，让你维修更放心，使用更安心。